彩盒外观。App QR Code。Wi-Fi 智能门磁。内容物包含智能门磁、泡棉胶、4号电池、说明书。手机扫描 QR Code 安装 App。点击安装开门抱抱 App。开启 App。输入注册信箱与密码。按下注册，系统已发送认证信至注册信箱。到信箱收取认证信。点击认证连结，账号即可使用。先将门池装上电池。开启门池开关。智能门池发出鸣声，进入配对模式。开启开门抱抱 App。输入账号和密码。即可登录 App。点击右下角红色十字符号新增设备。输入目前连线的 Wi-Fi 密码。按下搜寻，开始配对。配对完成，按下确认。输入门磁名称。设备列表已增加设备大门。移开磁柱，智能门池触发。手机收到推播通知，点击推播内容，自动开启 App， 点选设备进入门池主页。磁柱复位智能门池触发。智能门池更新为关闭。App 开启中也能收到推播通知。